今天笼罩着大地一片光明，蓝天是比真明亮丽的白云。一把努力洗不尽我的电水感情，不知不醒我不平，心不大道正义，梦是第一波云天。我说你听，我不信那些扑朔迷离，安平良心的明镜中获取胜利，黑白分明的眼睛从不认清功名，形影不离是你还我一世英名。启禀大人，彭太师到。有请。他怎么会赶来？大人，莫非他已接获成员的通知？有此可能。大人，还是暂时不要见他，等升堂定案之后。包大人，包大人，为何不见老夫啊？太师怎会到登州来？可是有何公干呢？我特地前来通知包大人，暂时不要对成员治罪。为何不可？皇上已下旨，要包大人不得审理此案。这又为何？包大人，你遵旨就是了，何必多问？敢问太师，圣旨何在？近日就到。太师，空口无凭，要本府如何采信？老夫确信圣旨立刻就到，在此之前，包大人不得审讯成员，一切回京以后再说。太师，圣旨既然未到，凭什么要本府不治那成员之罪？那成员犯下必死之罪，本府怎能饶他？你难道仅凭太师一言，本府就要置国法于不顾不成？太师身居庙堂，理当留在京师，如今却为何到登州，所为何来？包大人，那成员是老夫的亲外甥。那又如何？他也是庞贵妃娘娘千岁的亲表哥。太师，本府只问那成员是否违反国法，至于他是谁家亲眷，有何靠山，本府却一概不问。包大人，难道你一点不讲情面？太师，若讲情面，那些因成员贪婪而无辜丧命之人又将向谁去讲情面？包拯，你抗旨不遵。圣旨未到之前，本府何曾抗旨？你好，我就上你这公堂，我看你敢不敢当着老夫的面杀那成员。
本府奉旨办案，怎会不敢？倘若你敢扰乱公堂，休怪本府将你一并治罪。王朝马汉，在。将太师请出州衙之外，不得干扰公堂审讯。如若不听，尽管放手拿人。是。你保证你传令升堂。是。喂。带人犯成员朱刚。带人犯成员朱刚上堂。跪下，跪下。朱刚，在。你身为登州捕头，乃是朝廷所派，在地方执法之人，你却知法违法，协助成员贪赃枉法，欺压良民，你可知罪？汇报大人，成员是属下的顶头上司，他的命令属下不敢不从啊！你即便如此，你明知他的指令有违国法，就该断然拒绝。或者依法检举，你却狐假虎威，狼狈为奸，甘为帮凶，你还敢狡辩不成？属下知错了，请大人从轻发落。姑娘你虽为从犯，却未犯下杀人罪行，虽已渎职，却未曾具体受贿，本府便饶你一条性命。谢大人不杀之恩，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本府依大宋律例，判你监禁10年，并服劳役。你要深自反省，好自为之。是。来人呐！在。将朱刚押出堂去，发监执行。是。是。走。成员，范官在。你身为益州之长，地方父母，不思报效朝廷，爱护百姓，反而依仗权势，胡作非为，巧立名目，强征粮税，勾结奸商，营私牟利，将朝廷公器为你个人私用，使登州百姓如同待宰羔羊。你寡廉鲜耻，人神共愤，贪赃枉法，罪在不赦。范官知罪了，可是包大人，范官罪不至死啊！住口！就因你的贪婪无度，多少百姓流离失所，断送性命。前任通判陆星，退休京官徐谦，不知还有多少无辜皆因你勾结李坤而惨遭杀害，你还说罪不至死？范官，包大人饶命啊！包大人，堂下听判，登州知州成员贪赃受贿，违法渎职，勾结李坤共谋杀人，本府奉旨代天巡狩，以大宋律例判你铡刀之刑。包大人，包大人饶命啊！包大人，来人呐！在，虎子的伺候。是。包大人，包大人饶命啊！包大人，包大人，下官不敢啊！包大人，包大人饶命啊！包大人。饶命啊！开打！
成，我跟你势不两立。带李坤，带人犯李坤上堂。喂，你勾结贿赂成员，谋取不法利益，教唆杀害多条人命，私铸假钱，扰乱币制，如今数罪并罚，罪证确凿，你可还有话说？我只是个商人，有道是杀头的买卖有人做，今天既然被包大人所查获，我没什么可说的。你倒是干脆。不过包大人，四海钱庄有108处分庄，遍布全国，如果杀了我，必会导致钱市动荡，不知包大人打算如何收场啊？你不要误认，如此一来便可以心存侥幸。朝廷自有整治财经之策，本府自会报请朝廷，以公办交子铺接手四海钱庄，查清存提汇兑之后逐一交割，必可平静转手过渡，全然不会引起百姓不安。我倒忘了，包大人曾担任过三司使之职啊。你知道便好。包大人，你可知道，在朝中有不少的人收了我的贿金。本府自会一一清查，依法追诉。哼，这些人白拿了我的好处，可是根本救不了我。绝不能便宜了他们。包大人，如果让这些个人置身事外，我就是虽死不服。本府也绝不会让他们逍遥法外。堂下听判。李坤，你身为商人，就该将本求利，诚实经营，为谋暴利，你却不惜铤而走险，以身试法。本府若不将你依法治罪，又将如何令天下商贾引以为戒？本府以大宋律例，判你铡刀之刑，借此以度来者，以儆效尤。来人呐！在，狗头他伺候。是。总算尘埃落定，全案结束了。只可惜了严冬啊。其实他也没有别的选择，只能够选择自尽身亡这条路。不过他这一死，总算把严家的声望给挽救了。大哥，嗯，我可以问你一件事吗？你说。他的那第三刀，我接不下来。那如果我们联手呢？
可惜，我永远没有机会印证了。有些事情，反而永远不知道会比较好。包大人为登州百姓除去大害，老朽等在此替所有百姓向包大人致谢。本府奉旨代天巡狩，惩治贪官污吏，铲除奸商恶霸，乃是职责所在，又怎敢当诸位大人一个谢字呢？包大人推谦了。程元虽已伏法，但仍有诸多善后及州务代办。唐大人年轻时浅，阅历稍欠，还有待诸位大人多加协助，也好让登州尽快纳入正轨常规。有劳诸位前辈了。好说，不过我等年纪均已老迈，若是力有不逮之处，还请包大人、唐大人见谅。不，杜大人此言差矣。所谓年纪老迈，不过是体力精神不及年轻人，然而经验阅历却不落人于后，唯有曾经在朝中效命过的前辈先进，秉持老而弥坚、退而不休之念，继续贡献心力，那才是朝廷之幸，百姓之福啊。是啊是啊，是是是。如今全案已破，明日本府即将启程回京，本府就不一一向诸位大人辞行了。老朽恭送包大人。启禀大人，这是由京城金字牌派专差送来的。难道庞太师说的是真的？圣旨的确不让大人审成员。那怎么办？成员已经被处死，圣旨现在才到，大人打算如何向圣上交代？无妨，本府原本就打算回京，将那些收受李坤贿赂的官员一一揪出，如今只是必须尽快出发罢了。我们明日一早出发。是。明日之后，这登州城就全靠你自己了。是，门生会全力以赴。本府会尽快上报朝廷，速派新任之州，你也要依照通判规制，将这段期间所发生的点点滴滴巨细靡遗的向皇上呈奏，本府顺道带回京城。门生会连夜书写完毕。不过才几日功夫，却又经历了如此多的周折变迁，门生也从恩师身上获益良多。凡事并不可一成不变，总得随机应应，然而唯独秉持大公无私之心，却是放诸四海
而且准呐、啊。门生谨记恩师教诲。哼，大人明日又要车马劳顿了，还是早些就寝，也好养足精力。嗯，好吧，你们聊，本府先回房歇息。门生恭送恩师。怎么没见到展云？他要我代为传话，唐大人跟包大人谈完话之后，往院中一见。是，去吧。他想跟你辞行。那么，我就去了。真不知道展云又在打什么主意。哼，没什么，就像展护卫说的，他只是向长真辞行罢了。展云，你和包大人说完话了？是。明天我就要走了。我知道。可能从此之后，我们都没有机会再见面了。那也不一定啊。如果包大人来参加你的喜宴，说不定我也会来，你说好吗？展云，你不要担心我，我说过会把你当做朋友的。谢谢你，如果你真的来的话，相信我会很高兴。一直都很好奇，如果你没有定亲的话，如果我没有定亲的话，我会在你向我表示之前，已经向你表示。现在该我谢谢你了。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虽然这些古礼是其来自有，却未必合乎人情。可惜我们身在这样的环境，也只能认命了。希望终有一日，每对男女都可以随心所欲，和自己想在一起的人共度一生。那么他们比我们来说就幸运多了，是吗？恩师，
门生恭祝恩师返京路上一路顺风。本府希望登州在你代理期间一切平稳，周无蒸蒸日上，要让本府刮目相看才行啊。是，门生必定不负恩师期望。大人，可以启程了。别的我也不多说了，我相信你一定会是个好通判，将来会是朝廷的好支柱，老百姓的好父母官。谢谢你，我不会让你失望。老管家，展姑娘，你们家少爷经验不足，你要多帮帮他。展姑娘放心，我们家的少爷是不会出问题的。谢谢你，雨竹。张姑娘，雨竹还能再见到你吗？当然会啊，你们家少爷成亲的时候啊，我一定会来，到时候我们不就见面了吗？张姑娘，我们随时欢迎你来啊。嗯。来人！太师，备轿进宫。是。什么？包大人把程元给杀了？是啊，我再三恳求他刀下留人，可他就是不肯。可是皇上已经答应我了，圣旨已经颁了呀。我已经告诉他，皇上已经下旨，不让他审程元。要他等候圣旨，可他反而立即将陈元处死。他既然存心抗旨，我也无力阻拦呐。他也太跋扈了。难道他不知道陈元是我的表哥？他当然知道，可是如何？哎，女儿啊，你不知道也罢呀。爹，有什么不能说的？我就是想要知道。包拯他是什么意思？啊，好吧，看来呀，爹不说不行了。包拯根本认为我们庞家的人是全仗着皇上的恩宠而胡作非为。什么？啊，女儿啊，算了吧。包拯深受皇上重用，不但代天巡狩，而且还有先斩后奏之权，我们庞家的人是斗不过他的。女儿啊，忍一忍吧。哼，我凭什么要忍？庞家凭什么要忍他欺负？爹，我现在就去面见皇上，请皇上替我们做主。不不不，千万不能这样做。
你现在禀报了皇上，势必得罪了包拯，后果不堪设想啊！哼，我就不信皇上会向着他。哎，女儿，哎，女儿，女儿，女儿，你。请皇上替臣妾做主。爱妃快起来，究竟发生什么事？皇上，包大人还是将程元给斩了。什么？难道他没有接到朕的旨意？回皇上，老臣是以紧急军情的金字牌送往登州，包大人应该接到圣旨才对呀。包大人听说皇上要下旨救程元，特意赶在圣旨到达之前就匆匆忙忙请出铡刀将程元斩首，他这根本就是存心想违抗皇上的旨意。岂有此理，包拯竟敢如此胆大妄为。皇上请勿动怒，包大人忠心耿耿，绝不会抗旨不遵，想必是处死程元在前，圣旨到达在后，为时已晚了。皇上，臣妾知府庞太师专程赶往登州，将皇上下旨之事告知包大人，谁知他非但不听，反而立即下旨将程元处斩。包拯与太师向来不和，这分明是在公报私仇。皇上，包大人一向公正无私，绝不会以私废公，请皇上明察。皇上，臣妾只不过是向皇上倾诉心中的委屈而已，其实臣妾受了点委屈又算得了什么？包大人是朝廷重臣，当然要以君臣和睦为重，这件事臣妾再也不敢提了。不行，再怎么说朕也不能让他欺负到爱妃的头上。王丞相，臣在。传朕旨意，要包拯立刻回京见朕。臣遵旨。大人还在为回京之事感到不安。程元之死势必让庞太师心生不甘，倘若他煽动庞贵妃向皇上进谗言。大人，谨恕学生多言，大人前往登州查办通判一案乃是圣上的旨意，如今查明真相，依法处置，皇上又岂会对大人有所责罚呢？公孙先生有所不知，登州查案虽是皇上所派，但将程元处斩却不在原定计划之内。皇上降旨阻止本府审讯程元，便是为此缘故。大人是担心皇上会因此而降罪。不，这些年来常因据理力争而触犯圣谕，遭皇上降罪贬黜更是不计其数，本府又岂会在意？怕的是若不能将那些收受李坤贿赂的官员绳之以法，让他们逍遥法外，本府岂不是有愧之手？大人，到现在大人还惦记着维护国法端正朝纲啊。识君之路，忠君之事，本府又岂能不朝思暮想，随时惦记啊。
大哥，包大人急着回京做什么？京里有很急的事吗？不知道，看上去很急，我们也不好过问。这像是包大人的作风吗？他从离开登州之后一直很郁闷，看起来像是有心事。我们去问问他吧。展云。啊？不合适。那我们去问公孙先生总行了吧。就是这么回事，大人要我告诉你们，好让你们心中有个准备。原来如此，难怪大人看起来心事重重的样子。如果皇上听信谗言，我就……展云，朝廷的事你不懂，不要瞎说。好了，大家不必心急，我相信大人自有对策，回京之后再说吧。太师，包大人回京了。回来的好，我看他如何向皇上做出交代。包大人一路辛苦了。包拯才回京城，相爷就专程来访，包拯实不敢当。老夫前来看你，当然是多日未见的缘故。可是还有一事，老夫却不能不来呀。相爷请讲。皇上要包大人一回京城就进宫面圣，包拯正该将奉旨前往登州查办通判无端身亡一案禀奏皇上，这是该立刻进宫面圣。包大人还是应该要预作准备啊，以免见了皇上。相爷指的是关于程元之死，皇上是颇为震怒啊。想必是庞娘娘在皇上面前说了些什么。一点都没错。包大人，你明知那程元和娘娘父女的关系，为什么一定要得罪他们呢？相爷，包拯从未存心得罪任何人，却也无惧于得罪任何人。皇上还特别将庞太师一并宣召进宫，恐怕是要和你当面对质。如此甚好，包拯正有要事，必须面奏皇上。臣包拯叩见吾皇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，谢万岁。朕特意禀退左右，你我君臣四人当面把话说清楚。包拯，臣在。你明知道朕已下旨不准你再审程元，你为何不听？难道你真敢抗旨？回皇上，臣审讯处斩陈元之时并未接获正旨。包大人，老夫明明当面通知你圣旨将到，你却置之不理，这不是存心抗旨又是什么？不错，朕要听听你又作何解释。回皇上，庞太师位列三公，既非专司专责，更非传旨太监，包拯岂能将他的一面之词奉若圣旨？倘若人人皆可以宣称代传圣旨，岂不因此而天下大乱，朝廷体制又将何存？你啊，皇上，包大人所言极是啊，即便是皇上的口谕也有专责之人，并非是人人皆可代传呐。
就算如此，你也明知道那成员是庞贵妃的亲眷，难道就不能暂缓行刑？皇上，包大人根本不顾及娘娘的情面。不错，太师所言不差，包拯当时的确未顾及娘娘。包拯，皇上，包大人想必不是此意，请皇上息怒。皇上，臣奉旨出京代天巡狩，在登州之时，包拯眼中看见的是贪赃枉法、残害百姓的登州知州成员，却未见任何人的亲眷。倘若皇亲国戚，便可脱罪免责。皇上要包拯何用？大宋朝廷要国法何用？倘若果真如此，包拯立即罢官退隐，远离朝政，也免得妨碍了皇家亲眷。朕并非私心袒护，难道那成员果真犯下不可饶恕的必死之罪？难道就不能改判其他，以观后效吗？回皇上，那成员所犯之罪，并非包拯重判，而是他罪在不赦。只是，若凭包拯一人之言，只恐太师不能信服。不错，包拯的确难脱公报私仇之嫌。对包拯，并无私仇可言。现由皇上钦派登州通判唐真手书奏折，他在登州的所见所闻尽载其中，请皇上御览自评。公孙先生，包大人进宫会不会被皇上降罪啊？这很难说，这要看皇上究竟是讲理还是徇私。要是皇上不是徇私护短，他怎么会下了那不该下的圣旨？就是嘛，要是和皇上沾亲带故的人都可以有特权，那还要什么国法？干脆叫皇家去管事，满朝文武都可以回家养老了。哎，公孙先生，叫包大人不要干了，告老还乡还落得轻松。公孙先生，这件事恐怕连我都无法接受，难道真的要等大人被皇上罢了官以后再说不成？不，或许皇上会因为宠爱贵妃而难免护短，但是他不是一个昏君，我相信他会讲理，我更相信包大人会安然无恙。大胆的成员，他的确该杀。皇上，庞吉，你要贵妃向朕诉苦，让朕下了一道不该下的圣旨。若不是在登州的是包青，你险些让朕变成了一个不明事理的昏君。臣罪该万死。幸亏包青坚持，朕才没有铸成大错。你还不向包大人认错？这怎么？你不肯？老臣不敢，老臣遵旨。包大人，老夫我这太师护生心切，在所难免，包拯只是依法行事，还请太师
多加体谅。我这……啊，二位能够尽释前嫌，的确是可喜可贺呀。等等，在这唐真的奏折当中提及，登州的州情曾多次向京中禀报，却石沉大海，这又是为何？回皇上，这也是包拯急于返京的另一个原因。那奸商李坤长期贿赂朝中十几名大臣，就是他们将登州的情形隐瞒不报的。竟有此事，可知是什么人？从钱庄搜出的密账之中详列着那些官员的名姓，包拯正想请旨将他们拘捕到案。这些贪官朕怎么能容得下他们继续在朝中为恶？包拯听旨。臣包拯接旨。朕命你为专责清查涉案官员，朝中各部由你调派，速审速办，依法惩治。臣遵旨。带人犯，带人犯。强出头不服输，自寻烦恼，天外有天比你高，大富贵比不上身体好，无忧无虑平常心到老，看得透想得开别爱计较，宽宏大量开口笑，我朋友要比多仇人好，让人一副世界大多了，真心好，久了总会被看到，不需要急着让别人知道，忠诚多，友谊才是宝，尝过人情冷暖最明了。现在将谁傻瓜言之过早，人会好心有好报啊。人有什么才不算少，自己快乐满意就好，自己快乐满意就好。